门口呢，市议员就走掉了。嗯，然后黄珊珊呢，在第一个转角处，大概500公尺，距离起点大概500公尺，也走了。然后就走，黄珊珊跟陈昭慈就在这边就走了。嗯，对，走500公尺。然后徐府呢，在圆环之前，圆环在前面一点，在圆环之前这个地方也离开了。嗯，为什么我都知道啊？就是因为我上个礼拜每天讲说，他们真的不会走完全程，真的不会走完，所以其实很多靠近的那些同志朋友们，他们都会拍，都会哎帮我看。对，好，所以他们现场走的时候，大家都回传说，哎，徐府走了，徐府走了，他在哪个十字路口走掉的？徐府大概走1公里啦。然后那个他可能看到黄珊珊走黄珊珊走了500公尺，然后他就大概说，黄珊珊也走了，那我们也走。所以他们到底有没有人走完全程？老实说，有。嗯，但是就是叫得出名字的，就是1公里之内就是走完。因为我跟你讲，为什么他会走完全程呢？嗯，因为呢，上个礼拜，哎，被我从礼拜三、礼拜四、礼拜五，我骂了3天。他们一定要派代表去啊，对，去走完全程。然后我说他们都不会走完全程，他们不报名、不走完全程，只会开记者会。然后所以呢，他们就是那个发了那个征求志工，他们有一个就是在内部就发征求志工，下面就写说你要走完全程，他们要征走完全程的志工，所以呢，确实在终点站，你看他们有走到终点啦、啊。全部就是剩大概这边大概10来个志工啦，就10来个，然后走到终点，在终点的舞台有拍照说我们有走完全程，但是黄珊珊啊、陈昭姿啊、500公尺，你确定这群人不是一开始就在那里等？这个我有盯，我有很多眼线全程盯，所以他们是有绕完全程，但是这些就是所谓的那个你要走完全程的志工，所以他们上个礼拜就被我骂，因为那个时候就是那个谁，就是那个那个吴什么的吴怡萱。吴怡萱他就骂完我之后，他们内部就马上一边骂我造谣、然后一边内部就发那个说征求志工要走完全程。所以确实啊，他们有走完全程的志工，但是他们大咖没有一个走完全。相较之下，我给大家看一下，不要说我就是偏心啦，你看我每一个政党都有，你看民众党、不是，这是民进党。民进党那么多人，对，开开心心的走完全程、而且我都有拍。好，国民党也是啊，国民党虽然说只有青年团，但是大家也是很开心。他们也看到我很开心，说你看我吃他妈，我们都有走完全程。走完全程，对，就你们民众党最奇怪，不用报名。不走全程，然后今年比较好，今年就有走到终点的志工。还有被告嘛，救赎嘛，对，基本上你看他新那个北检新闻稿的写法，基本上是排除徐子瑜哦，就说那个救赎哦是排除徐子瑜，因为他先写徐姓自外，然后再写还有救赎，哦，对，相关证人。它是3部分嘛。OK， 好，如果说所指的就是徐子瑜，他不用单独写，他就直接写许姓被告。对对对，他不用单独写，所以看得出来就是说那一个救赎是非徐子瑜。对，那个救赎到底是谁？黄珊珊。没有合理的怀疑，那个救赎基本上应该不在台湾。你在台湾一张船票就去了，你不到我就拘提啦。如果你是证人，我就拘提啦。对，如果你是被告，你不到我就通缉，我就抓人啦。对，所以基本上可以初步判断，那个人应该也在国外。好，如果是黄珊珊，很简单，那船票过去就好了。对耶，请你来啊。就船票国内的话，你直接发船票就好了，没什么好谈的啊。那你现在还未到案，什么检察官已明知你是柯市长任内的救赎，而且被列被告，传票过去就来了。对，就是他传过他，但是他没有来。对，那基本上就可以合理的推测，他现在应该不在国内。在国内，不管你是证人，不管你是被告，传票到，如果你不到常理的话，那就是通缉啊。如果证人就拘提啊。基本上不会有太多的问题嘛。你像徐子瑜，我帮你列被告，我就通缉啊。对，如果真的有被告，我传你，你不来，我就直接通缉了。对，所以你现在可以看得出来，就是你看，其实现在严押跟拒保的5个人
其实你去比较那个新闻稿，你会觉得说很有趣。嗯，比如说印小薇，印小薇总共四个条文呢，罪行是四个条文呢，一个是第四条，一个第六条，还有一个第十五条，隐匿，隐匿才隐匿那个不法所得。那换言之是什么？检察官一直在查的1500万不明的流向的时候，印小薇没有讲。嗯，如果你讲出来了，怎么还叫隐匿呢？对，你就公开了嘛，哈。所以第一个他有隐匿，第二个他有一个洗钱第十九条后半段，就是你洗钱的金额在1亿以下，然后多少钱？好，然后你就看到他上面写的是仍待追查相关证人或可能被告。嗯，仍待追查哦。换言之，检察官怀疑这1500万的流向是不是也有参与者，目前还没有曝光。嗯嗯，那你看沈庆金，除了实质影响力，对他公司实质影响力的话，他是说有证人或可能被告尚未到案，侦查进度，好，有被告，有证人及可能被告尚未到案。那换言之是什么？检察官是有标的人选。对。而印小薇是在追查中，还没有明确标定。那你再看柯文哲，柯文哲就我们刚才讲的，你可能是契约，可能是收贿，但是你到了这一个就变成第四条，第四条跟第六条，这个就没什么好的。但还有一个人有趣的是彭振声，他不是都很配合吗？为什么还被严压？他不是很配合吗？对。但你就看到了说他与其他共犯供词不一，对，那大家就在怀疑，他说的跟哪个共犯不一？嗯，会跟吴顺明不一吗？跟柯文哲不一，还是跟谁不一呢？好，那不是，如果不一，你判定彭振声讲实话的话，那不应该羁押。对，那不应该羁押，就表示他招了嘛。好，你说他跟柯文哲不招，他招了，为什么？共犯不一的时候，我还要被延续羁押。那换言之，他的部分供词跟已经完全遭罪的人会有不一样。那你我们就可以合理的怀疑是不是吴顺明，因为吴顺明那时候拒保的时候是完全供嘞，对，完全供嘞，所以他是一个拒保嘛，他拒保停押嘛，就完全完那个陈述嘛，以使其充分陈述嘛，到最后是说他嘛。然后现在还有两个人嘛，一个叫朱亚虎，一个叫李文忠嘛，被羁押了七个人嘛，哈。那妙在检察官，那检察官真的蛮有趣的哦，我不晓得那个是不是很刻意的哈。第一个就是说，印小薇、沈庆金的羁押庭开完，然后突然还没有做仲裁的时候，蹦一个9月25号把柯文哲跟彭振声进去了，嗯。然后呢，吴顺明的拒保，对，25号当天提讯朱亚虎，嗯哼，那到底是要突破什么？哎，你要知道吴顺明的检察官侦办的罪哦，是贪污治罪条例第四条哦，对，是10年以上无期徒刑哦，朱亚虎是第11条哦，是1年以上7年以下哦，结果哎，吴顺明最起诉的条文的本刑是10年以上，哎，先放去吧，对，去吧，嗯，比朱亚虎还重哦，朱亚虎是第11条哦，那这到底在透露什么？是在告诉朱亚虎，看他罪比你还重哦，对，他只要招了就出去了，他是不是起一个示范作用，要朱亚虎全盘招供？如果朱亚虎知道金流是怎么流、怎么给的话，那相对举止的重要性会下降哦。会下降哦，因为朱亚虎供称钱是怎么给的、多少钱、怎么样？因为不要忘记哦，朱亚虎是鼎越董事长哦，他当初合了一个4.7亿给金华城分润哦，这笔钱还不知道跑到哪里去哦。对，还不知道到哪里去哦。那朱亚虎是鼎越董事长，批这4.7亿到金华城公司分润，然后到沈庆金那一边，
你说他有没有可能知道？哦，我们只能说有没有可能嘛。如果他可，如果假设他知道而供出来钱流是怎么流的话，基本上检察官在相对金流上面会更有明确的那个证词。那明确的证词里面就去查你的金流是透过某种形式，比如说透过什么赌场啊，或者是透过赌场以后虚拟货币怎么转怎么转。如果能够明确的讲得很清楚的话，其实这里面的案情又会不一样哦，又会不一样哦。所以我现在比较在观察的是，朱亚虎每次被提讯完了以后，后面有没有新的人出现？好，或是这个未来严押后提讯应小薇，好，后面会不会又有我们没看到人的出现？如果都有看到的话，那表示检察官在案情上面又有突破，又有新的进展了。我觉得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安琪，进新闻 YouTube 最新访谈节目《有话进来讲》，等你进来讲。每周一到周五中午12:30到1:30，欢迎大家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